暂时放下纸跟笔 ，Say sure let's go。一到了外头，我全身湿透，河边的臭小孩都像是恶魔，对我比着666。我小时候都玩溜球，他们都玩 Pokemon Go。Welcome to the jungle。在都市丛林里，小心别犯错。不过抽了根烟没那么严重。有些人犯法不犯罪，让经典重现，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在 sweat。 我只想你陪我去散散心，可是你却面无表情，说还有事情，我真的不懂你。我以为我们可以一起探索这座城市，发觉彼此身上从没见过的样子，可是你不是，我真的已强势。为了你，我已经尝试在假日跟你一起去逛过早市，但夜猫子不擅长在白天办事，那场子没人惹事，但我受够那些脏三烈。